漂亮女人，别说男性忍不住多看几眼，连女性也会多看几眼。另外还有一个秘密，其实女性也一样爱看帅哥。大家好，我是 Pexy 师姐，欢迎来到女人成长营。我就看过一位漂亮的女生，明明身边有个长得又帅又有本事的男友，可是一看到帅哥，除了主动认识，还一直跟进跟处，根本就不把男友当回事。她无形流露出一副花痴的模样，相信她男友肯定也是看在眼里。但是这个社会是没有人去指责女性好色的行为。其实女人看宽度，可以一眼扫完身边有没有帅哥，而男人则是目光比较远，可以聚焦。所以男性远远就可以看到一位美女正朝他走过来。有没有发现你老公时常找不到底裤、袜子或者文件之类，可是明明就放在固定的位置或者在他面前而已。男性最讨厌就是找东西，因为他们需要上下左右移动自己的头部半天才能找到，而女性只要打开柜子，眼睛一扫就能将所有的东西收进眼底。男女的眼睛构造是一样的，自古以来男性多出外捕猎，需要紧紧盯住跟踪猎物，而女性多负责采摘果实和照顾家庭，培养了她们眼光四方、耳听八方的能力。但是如果一个女人有了男朋友或者家庭以后，仍然对异性之间的聚会情有独钟，不懂得分寸，那么这个女人在处理感情方面一定存在有问题。特别是常常精心装饰自己，完全不顾自己已婚身份，活跃在各种聚会上，再用各种手段来吸引帅哥眼球，身上一定具有某些不可告人的目的。另一种就是不安分的女人，会常常在网络社交平台上传各种聊骚，挑动异性的视觉神经，以此抚平自己生活里的空虚寂寞，喜欢通过各种社交网站和异性聊得火热的女人，除了沉迷于网络，也会把虚拟的网络世界带到现实生活中。所以男人在选择婚姻的时候，一定要认清女人是否好色，是否能够脚踏实地地过生活。婚姻大事千万不要因为一时盲从而导致了一生的不幸。好了，这期节目分享到这里，你有什么建议，欢迎在下方留言。如果你想像我这样可以自己做短视频吸引更多流量，可以点击 Annie 老师的线上课程网络影响力链接。在订阅时候记得点击按钮旁小铃铛的图案，在第一时间收到我们新节目上传的通知。这期节目就到这里，感谢你的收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